公司全球研发中心正式启动。按下按钮，台积电青竹宝山全球研发中心28号举行启用典礼。台积电三巨头创办人张忠谋、总裁魏哲嘉、董事长刘德英通通到齐，再度重申跟留台湾。应客户的要求，在世界各地盖了很多的生产线。我们也听到有一些关切的声音，他们说台积电是不是已经把重心往外移？没有，这个全球研发中心的启用，就是向台湾的人民说，我们跟留台湾，我们将更积极开发领导世界半导体业界的技术，探索2纳米、1.4纳米还有以下的技术。整个研发中心占地超过18公顷，10层楼高，大厅中庭挑高到屋顶，水池、植栽造景处处可见，有咖啡厅、手摇影进驻，还有一个巨型裸视 3D 投影墙播放形象影片，估计一共可以容纳8000名研发人员。你们做了那么大的贡献，台积电才成为兵家必争之地，科技企业必须自主技术，这一点倒是台积电从开始就坚持的。这次盛典也是张忠谋宣布退休后暌违5年首次回到竹科。致辞时，他也特别提到，研发以及制造团队的密切合作就是台积电制胜关键。英国海军非常厉害。海军部大楼成立了，英国的海军就开始没落了。不要走那条路。从技术自主到技术领先，台积电这条路走了30多年，如今研发中心启用，也将成为全球布局的重要后盾。三立新闻苏云宽、李孟山新竹报道。